你知道吗？每次打开冰箱门，温度都会上升2-3度，要超过10分钟才能降回来。所以每次犹豫要拿什么吃的，冰箱都在偷偷帮你烧电费。想省电又保鲜，开门前先想好要拿什么吧。这个小习惯就能让冰箱更耐用。接下来这招也超实用，煮水煮蛋的时候加1小匙盐，就算蛋壳破了也不容易漏蛋白，因为盐会让蛋白质快速凝固，像帮鸡蛋穿上一层保护衣。这个小撇步不只让蛋更完整，连剥壳都变超顺手。下次试试看，你一定会爱上这个小技巧。